牛骨髓，挺辣呀！我的天哪，看这里边，一口上头啊！这个甜辣椒是从哪来的？我吃它是鲜块里面剩的，非常好吃。明天good luck就到了，我就用good luck配，看这碗，哇哦！啊，我的天哪，嘴碎了。这个辣椒真的没吃了，好香。牛骨髓啊，鸡蛋糕，
我就佩服那种在评论区众人皆愚蠢唯独你清醒的那种聪明人，嗯，大聪明那种叫做有你质疑的那个功夫，我花个几十块钱买一顿自己做来吃一下就知道是真还是假。这个髓吃出来吃出猪骨髓的香味了，天生的猪骨髓，番茄火锅底料被下架了，我以为锅里面炖了15块，结果是14块。拍了两个视频了，这是最后一个。我明天找运营，我这个番茄火锅底料一定要给你们挂到车上。一直卖的啊，成名的番茄火锅底料真的巨巨巨巨好吃。有骨刺，
一个骨头片。